在废王立武事件中，唐高宗终于摆脱了受制于人的状态，打击了以长孙无忌为首的反对派。多年来一直以人弱胆小示人的唐高宗，通过废王立武事件加强了自己的权力。而长孙无忌、褚遂良等人将会面临怎样的命运呢？胜利之后的唐高宗会不会放他们一马呢？中国人民大学国学院孟宪实副教授精彩讲述系列节目《唐高宗真相之权臣命运》。上一集讲到，唐高宗突破元老大臣的重重阻挠，终于把武则天推到了皇后的位置上。在一般人看来，废王立武事件只是两个女人之间的后位之争，但孟宪实先生认为，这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而是皇帝和大臣的权力之争。唐高宗通过废王立武树立了自己皇帝的权威，事实上唐高宗成功了，武则天已经坐到了皇后的位置上。然而根据史书记载，反对武则天当皇后的那帮大臣长孙无忌、褚遂良、韩元、来济，结局都十分悲惨，他们因各种原因被杀或者被阉。孟宪实先生认为，这其实是有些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在史书记载的背后还隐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那么历史的真相究竟是什么呢？这些大臣们是否真如史书中所记载的那样？中国人民大学国学院孟宪实副教授精彩讲述系列节目《唐高宗真相之权臣命运》。反对派有这么几个人：长孙无忌、褚遂良、韩元、来济，其实主要是这四个人。我们一个一个讲，先从褚遂良讲起。褚遂良是托孤大臣，战斗最勇猛，但是用力过猛，所以导致了他们这次作战失败。褚遂良是第一个倒霉的人，在永徽六年九月十三日就被外放了，到长沙，当时叫潭州，当都督。这个都督啊是一个地方官，军政长官，又有军权又有行政权，不过他是个大宰相，到那个地方做再大的官他也是降职，这是对方的一个明显的处理。他去了以后怎么样呢？朝廷怎么样呢？哎，事儿啊看来并不那么简单。比如说高宗册命武则天当皇后以后啊，曾经大赦过天下。在大赦的那一天，新立的皇后武则天给皇帝上了一个表，上表说什么呢？门下省的长官韩元、中书省的长官来济，这两个人呢、是一心奉国，表扬他们俩，说一心奉国。当初皇上曾经想让我当陈妃，就是因为他们两个人的反对，后来没有当上。他们的出发点呢，那是爱国主义的，所以希望皇帝能够奖赏这两个人。高宗就把这个武则天的表送给这俩人看，哎，你们看看什么意思？这俩人一看，哇，吓傻了，这什么意思？这武则天是什么意思啊？紧张，很紧张，这是典型的秋后算账，对不对？正话反说嘛，是不是？俩人赶快就承认错误，然后说我们就不干了吧，这个职位很重要，我们让贤，不干了。皇上说你不干不行，你得好好在这干。其实呢，这当然是皇帝和皇后两个人的勾当，对不对？
那个意思是要说什么呢？并不是真的要处分这俩人，不是秋后算账，是干嘛呀？是表达自己胜利者的宽宏大量。另外呢，高宗也不想恋战下去，不想继续打了，说咱们和解吧，和解往事啊，咱们就不提了。哎，是一个很好的和解的表示。显庆元年有一天，高宗跟大臣聊天谈话，就说：“我做皇上，很想这个养护百姓，爱护百姓，养护百姓，但是思之再三呢，也想不出什么好办法。你们人有没有什么建议？”哎，这个来济呢就挺积极的，积极发言，说：“其实啊，这个养护百姓，古往今来也就是一条路，就是轻徭薄赋。轻徭薄，国家需要少了，老百姓积累的多了，他们就被滋养起来了嘛。”高宗说：“你这主意不错，咱们就按你这个主意办，你出个细则，咱们就这么办。你看，俩人关系还挺好，还挺好。所以有这么一段时间呢，皇帝是想和解的。到了显庆元年的年底，想和解的皇上遇到了一个麻烦，就是这个门下侍中这个韩元呢，忽然给高宗上书，上书说什么呢？不是说自己，是说远在长沙的那个褚遂良，给褚遂良辩护，为褚遂良叫功买好。说什么呢？说褚遂良是多么大的功臣呢，原来立过多少功，后来立过多少功，现在却把他贬官贬到了外地，人心都不服啊，下边都议论纷纷呐，说这皇帝这个政策不对呀，你怎么把这个大功臣给外放了呢？不应该呀。哎，高宗表现呢也不错，就很有耐心，就跟韩元解释说：“褚遂良的这些事儿，我比你还知道的少吗？我当然很了解了，对不对？可是褚遂良一贯好犯上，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他不是因为他犯上，我会处理他吗？说那么难听的话，跟我那么拼，啊，那是在他眼中我是不是个皇上的样子呀？所以我把他外放了，就是因为他好犯上。”哎，韩元还不服，继续高宗辩论啊，辩论到底，说什么？说皇上你就是听了谗言，这个褚遂良根本不是那种人。高宗说：“算，什么谗言？当我面说的话，什么谗言？我听谁谗言呢？那不就当我面说吗？跟我当面拼的吗？”韩元说：“那我不干，我这个门下省的长官我也不干，你不干不行，你还得继续干。”高宗态度也还挺好，也还挺好。是显庆元年年底的事儿，第二年第三月份，哎，发生个什么事儿呢？褚遂良的职务啊被调整了，原来他是潭州都督，现在改任成贵州都督，贵州就是现在的桂林，到桂林那去当都督了。那像褚遂良这么一个重要人物、关键人物，他这个职务怎么会调整呢？怎么会调整？根据后来的情况判断，应该是来济和韩元这俩人啊共同努力，说服了皇上，天天到皇上去磨去蹭，然后最后哎改就改吧，就改人到贵州去了。这件事说明什么？说明褚遂良虽然不在朝廷，但朝廷他的朋友们对他还是念念不忘的，他们还是想给褚遂良翻天，要给他翻案。可是翻案呢，直接就是面对皇上，那皇上的感觉会是什么呢？你要给褚遂良翻案，那就是我错了，究竟是褚遂良错了还是我错了，你们认为是我错了，对吧？是这个道理吧。可是你们原来就是一伙的呀，我还没说你们呢。从孟宪实先生前面的讲解，我们可以看到魏王立武事件之后，唐高宗奖赏韩元和来济，说明他有和解的表示，韩元却上表替褚遂良喊冤，还把贬往潭州担任都督的褚遂良改任贵州都督。他们或许为褚遂良好，没有想到
他们的这一举动把褚遂良送上了不归之路，这是为什么呢？于是高宗决定大计。原来想和解，你看是他自己不消停，对不对？许敬宗、李义府联合上奏给高宗，上奏什么呢？一个密文报告高宗，来济、韩元跟褚遂良联合一起准备谋反，莫须有的罪名。准备谋反，为什么把他调到贵州去呢？因为贵州是用武之地，那个地方是个战略要地，他们两个准备用褚遂良做外援，然后在长安搞阴谋。高宗说，对，就这么回事，批了，处理吧。处理怎么处理呢？韩元派到镇州去当都督。镇州在哪儿呢？海南岛的最南端。然后命令说，去那以后永不许觐见，永不许再见皇帝。他是处理的比较狠的。来济呢，其实在这上的表现呢，你看跟皇帝还对过话，帮皇帝出过主意，皇帝也采纳了，而且也没有上过书，要比较轻，就把他发放到台州，就是现在的浙江台州，台州当刺史，当刺史去了。倒霉的还有褚遂良，这就是我们在讲褚遂良。褚遂良挺好的，那哥俩在上面一闹腾啊，褚遂良又改派了，从贵州改到爱州，那很老远了。是这一次打击啊，应该是除了褚遂良以后的第二次打击。第二次打击，褚遂良一下跑了那么远，哎呀，到了爱州一看，这是什么地方啊？褚遂良啊，一下心就不生了，心力就不成了，再没有心劲儿跟高宗闹腾，于是就写了一封服软的信，给皇上写了信，其实想唤起皇帝对自己的同情，然后对自己的处分呢稍微轻一点，轻一点，那跑太远了那个地方。这封信是怎么写的呢？写呀，我这个人呢功劳虽然不多，但是对陛下呢我还是做了几件事儿。当初呢太子之争的时候啊，谁谁谁他们都拥护别人，只有我很坚定的拥护陛下。唐太宗去世的时候，陛下伤心过度，我拼命来安慰陛下。那时候陛下抱着臣的颈，抱着我的脖子哭啊，你那时候抱着我的脖子哭，我使劲的安慰你，然后我跟长孙无忌一起一心一意的处理朝政，使得这个政权呢很稳定的实现了过渡。所以我现在呢祈求皇帝原谅，原谅我的过失啊，然后怎么样，写了这么半天，写了这个这么一封信。这封信的用意是非常清楚的，就是服软了，然后希望高宗考虑到旧情旧日的功劳，对他从轻发落。可是高宗是怎么反应的呢？高宗把这个信呢不行，就是不看，扔在一边了，其实是没有回信也没有回答，就是搁着不问。为什么？我认为这是褚遂良先生犯的第二个错误。本来是要求情的，却使劲讲自己的功劳。你不就是因为原来功劳太大，你以为自己功劳太大，然后就那么凶猛吗？那么勇猛吗？你现在还在讲自己的功劳，而且把皇帝的可怜样也给讲出来，你哭得不像个人样，还抱着我的脖子，这虽然肯定是事实，但是现在高宗已经很强大了，他已经不是当年痛哭的那个孩子了，现在他已经独立成长了，你还说他那点恶心事儿，或者他自己觉得的恶心事儿，他会有什么感觉？过去你总是拿父皇来压制我，动不动说父皇怎么样怎么样，现在好又说你自己功劳怎么样怎么样。所以高宗看
看了这封信以后，感官一定不好，因为你那个功劳，高宗不是不知道，你不说高宗也知。我觉得如果在这种背景下，他确实要求情的话，就不应该讲这个功劳，应该怎么讲？传统的做法就是要坚决彻底的承认自己有罪。为什么？不在事情本身，关键在态度，关键在态度。你现在说我有功劳，你应该对我好一点，岂不是这个意思吗？我功劳那么多，你对我现在这么不好，你这个忘恩负义的皇上，人家皇上会有这种感觉，对不对？如果你使劲承认自己有罪，承认自己有错，确实啊欺负过皇上，是不是？是不是？使劲说这种话，皇上说不定一看你这态度立场真的改了，那有可能从轻发落。所以褚遂良先生真的不是很聪明，在这个最后的一封信上没能很好的达到他的目标，没能很好。一年以后，褚遂良就病死在爱州。我们中国人知道褚遂良，一般不是因为这些事儿，而是因为褚遂良是一个太有名的书法家了。虽然他人我们了解的很少，但是一般练书法的人都知道褚遂良的字。褚遂良的情况是这样，那么另外两个人呢？韩元和来济，他们的情况是怎样的呢？哎，我们下边说。您现在收看的是百家讲坛栏目。倔强的褚遂良终于在最后一刻服输了，但是他那封不识时务的求饶信再次暴露了他的桀骜不驯，又把唐高宗激怒了。有着唐凯第一人美誉的褚遂良最后病死在了爱州，而他集团内部的韩元和来济最终将是一个什么样的结局呢？韩元和来济啊，应该说都出身不错。韩元这个人呢，在唐太宗贞观的时候，这个官场做的就很顺利，已经做到了行兵，已经做到了兵部侍郎，就是已经做到了副部长级。到唐高宗的时候呢，站对了队，是吧？跟对了人，所以一年一升，一年一升。来济呢，和他的年龄相仿，都是比褚遂良他们小十来岁的样子。这个来济呢，是以文学出名，他的文学文章写得好，诗写得好。他升迁的呢也很快，他的升迁步骤啊，几乎跟韩元同步前进，就是韩元当了门下省的副长官，这面来济就当了中书省的副长官，韩元当了门下省的长官，这面来济就当了中书省的长官，然后他俩也是同时当了同中书门下三品那个宰相的职衔，所以这个来济和韩元呢应该差不多，年龄也相仿，这个官场的进度也很像，等于是长孙无忌培养出来的年轻政治家，表现呢也可以，比如说在阻击唐高宗的这个事情上，高宗有一次退而求其次，决定不让武则天当皇后，既然这么费劲，那干脆给他另外一个名号，就让他当陈妃。那次事儿就没用长孙无忌动手，就这哥俩联手就把这事儿给拦住了，说没有制度依据，不能随便这么任命，就拦回去了。所以在这个跟皇帝这个斗争过程中，他们是作为第二梯队的。褚遂良败了以后，他们两个很奋勇地扑上去啊，很积极很努力，应该说已经尽力了，但是没能挽救局面，没能挽救局面。于是在显庆二年的七月，这个两个人双双遭贬，被贬出去了。贬出去了以后呢，情况还有点不一样。韩元呢，到了天涯海角那地方去了。过了两年就病死在那里，可能心情也不好。
来济呢，先是去了台州，台州，两年以后又把他调到亭州当刺史。亭州在哪儿呢？在新疆。所以在他那待了两年、三年以后，第三年就发生了战争，突厥入侵。然后来济呢，穿上盔甲，跟战士们一起杀到了敌人阵营中去。当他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他已经有了死的准备。他说：“我是一个负罪之人，就欠一死，早就欠这一死了，死了就干净了。”所以呢，人家打仗会休息，他也不休息，不卸甲而入敌阵，就穿着铠甲冲进去了，冲进去了，最后在阵中牺牲了。所以这个来济和韩元的情况啊，还稍微有点不同。那么在这一派里，最大的人物是长孙无忌，对吧？他的情况是怎么样呢？哎，我们下面说。从前面的讲解中，我们可以看到，反对废王立武的大臣都没有得到好的下场。可是我们不要忘记，在废王立武的反对派中，还有一位大人物，他就是长孙无忌。在一一收拾了其他反对派之后，唐高宗如何对付他的舅舅？有史学家认为，唐高宗李治还是想放过长孙无忌一马，所以在废王立武事件结束以后的好多年，长孙无忌一直平安无事，直到最后长孙无忌被杀，都不是唐高宗的真实意图，是他迫不得已而为之。那么孟宪实先生对此是怎么看的呢？长孙无忌啊，实在是太特殊了，他是皇上的舅舅。这个皇上之所以能当上皇上，全靠这个舅舅。当初在太子之争的时候，那多剧烈啊！这个李治根本不在优势，就是长孙无忌一手把他给推上来的，甚至那时候咄咄逼人，跟唐太宗都叫板。可是呢，后来却发生了这样的问题。高宗要换皇后，他不同意，结果导致他跟高宗长期的冲突，发生这冲突好几年，最终的结果高宗还是不顾他的反对而把皇后立下来，而且造成了朝廷上的分裂，一帮人跟高宗走，一拨人可能还是拥护长孙无忌的。那么现在高宗一点一点的处分长孙无忌的手下，褚遂良先外放，现在韩元和来济也都处分了。那么长孙无忌怎么办呢？怎么处分长孙无忌呢？我以为皇帝这些年一定一直在想这个问题，是吧？要想要不要处分，怎样处分，怎样处分的方式才合适。什么叫合适的方式呢？就是不能引起他太强烈的反弹，或者他到底有没有反弹，有没有反弹能力，他到底有没有威胁能力，这都是问题，其实是说不清。但是从现在我们知道的情况看，长孙无忌一直安然无恙，过了好几年一直没有什么事儿。甚至显庆三年，就公元658年，长孙无忌出境了，干嘛呢？他编了一套大书，叫显庆礼，礼仪的礼，这是一个大书，就是讲国家礼仪的，在什么样的场合这个礼仪应该怎么举行，主人站在哪，客人站在哪，要有什么这个器具，要什么什么东西，要什么过程，就讲这些东西的，那是个很大的书，国家是讲礼仪的。显庆礼就是长孙无忌主编的，那看来这几年呢他一直在编这个书，可能也不太关心朝廷的事儿，或者怎么样，是不是皇上放他一马，或者是毕竟是自己的舅舅，干脆原谅了他？可也不是，一直在等啊等啊等啊，可能皇帝在等一个机会。一直到显庆四年659年的时候，终于该发生的事情还是发生了。这一年的四月，
出了这么样一件事儿，一个洛阳人，他告发什么呢？告发太子贤马韦季方和监察御史李朝两个人结党案，高宗就令许敬宗来审这个案子。这个许敬宗呢，看来一上手就有了想法，就动了脑筋，对这个韦季方啊逼得特别狠，就是问得很详细，问得很严酷，也可能动了刑。这韦季方觉得这个案子没什么戏了，自己被人告了什么结党营私，这叫什么案子呀，说不太清楚，就想自杀，于是就自刺不死，自杀有了动作要杀自己，结果这个刀下去地方不太准确，就没死了。没死了呢，许敬宗就恼羞成怒，知道吗？为什么恼羞成怒？我审你这个案子，你夸他自杀了，这就是我的问题，我的麻烦，你给我惹了太大的麻烦，你这一自杀。许敬宗干脆一不做二不休，就跑到高宗汇报了，把这个案子升级做大，升级做大，说我审韦季方这个案子已经发现了事实。什么事实呢？韦季方和长孙无忌勾结，企图谋反。企图谋反，高宗不信，谋反？你要说我舅舅啊，心里不痛快，有点什么想法，那是可以的，哪至于就谋反呢？哎，他说就是谋反，你还不信？真的谋反？高宗不信，他就说就是谋反。现在证据已经确凿了，皇帝你要不信的话，那不是国家的福气，那一定是国家会有乱套的。皇上还是不信呢，皇上说哪有这样的事儿？我们家怎么这么乱呢？原来有一个高阳公主谋反，和房遗爱谋反，现在我舅舅又谋反。哎，你还别说，许敬宗这个人很能言善辩，他就说那个房遗爱呀，他谋反有什么戏呀，跟一个女子谋反绝对没什么可能性，那没什么成功的可能性。可是长孙无忌不一样啊，长孙无忌当年跟太宗皇帝一起打天下，天下服其智，大家都天下人都知道他智慧很高，他当宰相一当就是当了30年，天下畏其威呀。这个长孙无忌是什么人呢？啊，那就是霍光那种人，曹操那种人，是大人物，他要做事做出来了，那你是追悔不及。然后这个许敬宗啊，花言巧语，使劲的帮皇帝说，替皇帝解释，讲了好多故事。所以长孙无忌这样的人一旦谋反，这个国家就完了。陛下你想一想，如果他谋反兴兵，这个朝堂之上你能派谁去阻挡他？他资格最高，谁也不行。这使劲说，皇上说来说去的，高宗说那怎么办呢？反正我不能杀我舅舅，说这话，反正我不能杀他，我要杀了他，天下人会怎么说我呢？一定会说我不好，我不能杀他。不过你这个案子还是有问题，你再继续调查调查。于是许敬宗就再次去调查。什么再去调查呀？就再去找韦季方。于是第二天重新返回来跟高宗汇报，陛下昨晚我跟韦季方又做了深谈，韦季方交代了一切都交代了。交代什么呢？说这个他们的计划呢，先勾结在一起啊，陷害皇帝身边的忠臣，然后把权力重新交回给长孙无忌。这是高宗不愿意听的话，这许敬宗就往这上说啊，他们的计划就是把权力重新夺到长孙无忌手里，然后找一个机会谋反。高宗就说不至于呀，
不至于，他为什么要谋反呢？徐敬宗他就说，长孙无忌是参与原来的那个太子的拥立，就是太子宗，太子李宗，那是一个工人跟唐高宗生的孩子，后来不是过继给王皇后，然后当了太子吗？那个立那个太子的时候，那是经过长孙无忌的，好多人，褚遂良、长孙无忌、柳氏什么一大堆人，都积极推动了那个太子的确立。现在呢，皇后换了，太子也换了，所以长孙无忌从换了太子以后就心存不安，为了保证自己的已有地位，所以他就积极准备谋反。这在说什么呢？在论证他谋反的动机的可能性。这么一说呀，这个逻辑就圆了。高宗说，哎呀，既然这样，我也不能杀我的舅舅啊，于是做了决定，把长孙无忌所有的头衔都抹掉，什么太尉这种爵位取消，给他重新任命他为扬州都督，但是不到扬州去任职，而是到千州，就是到现在的贵州，在贵州去生活，押到贵州去，就这么处理了。曾经不可一世的长孙无忌，最终拜倒在这个看似很懦弱的唐高宗面前，这是他怎么也没有想到的结果。就这样，长孙无忌被贬往贵州。但事情并没有结束，就在长孙无忌刚到贵州三个月，唐高宗就派一个叫袁公瑜的酷吏来到贵州，继续追查长孙无忌谋反。袁公瑜也是第一批拥护武则天当皇后的人。根据史料记载，袁公瑜逼迫长孙无忌自杀，长孙无忌也感觉到事情已经无法挽回，自己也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于是自缢身亡。长孙无忌的儿子们呢也很惨，都发放岭南，发配岭南，跟长孙无忌有关系的，跟褚遂良有关系的朝中大臣或者什么亲戚朋友受牵连的很多人，很多人，很多人，很多人。所以我们呢也没法一一都讲。您现在收看的是百家讲坛栏目。随着长孙无忌的自缢身亡，废王立武事件以及他带来的余波已经彻底平静。在废王立武事件中，我们看到唐高宗这个被人们普遍认为懦弱的皇帝，显示了他性格中的另一面。历史只放大了他性格中弱的一面。后来的人们都把废王立武事件作为攻击唐高宗和武则天的口实。但孟宪实先生认为，废王立武事件绝非是一个简单的后位之争，它的影响是巨大的。那么废王立武到底给历史带来了什么呢？事情发展到这儿，废王立武这个案子就算正式结束了。反对唐高宗的主要人物都以死为结局，都死掉了。这个案子也成了唐代一个有名的案件。后来的史书基本上都是站在长孙无忌的立场上批评唐高宗，尤其批评武则天的。历史学家在研究这个问题的时候呢，不仅研究这个现象本身，还要研究这个现象带来的深厚的影响。所以有一个大史学家叫陈寅恪，他是近代最有名的史学家，他研究这段呢研究的最有名，成绩最好。他就说，废王立武这件事非意义非凡，他比武则天当皇帝这件事儿还重要。为什么呢？因为废王立武这个事儿标志着统治中国一百多年的关陇贵族撤离了历史舞台，一个新兴的阶层出现了。唐朝是个讲究身份的社会，社会上层叫做士族，一般的地主叫做庶族。
世家大族在社会上享有较高的声望，既有权力又有身份。隋唐的统治者集团都来自一个集团，就是关陇贵族集团，他们就是氏族社会的代表。唐高宗统治初期，关陇贵族把持朝政，长孙无忌就是他们的代表人。为了争取与长孙无忌斗争的胜利，唐高宗能够动员的力量只有官员的中下层，而他们的出身往往是庶族地主，庶族地主也被称为寒门，而他们正是借助废王立武事件支持唐高宗，从而获得了历史上的一个重要机遇，开始庶族地主崛起之路。所以废王立武事件绝不是谁当皇后的问题，甚至不是谁掌权的问题，它标志着几百年氏族社会的完结。就在处理长孙无忌这个案件的时候，唐高宗颁布了一个新的书，叫姓氏录，就是谁谁是氏族，进了这个书才是氏族，不进这个书就不是这个氏族。所以那是什么呢？一帮原来根本不是氏族的人，现在已经进入氏族这个圈子里去了。所以这个表达的是什么呢？是社会的变化。对于唐高宗而言，废王立武就像唐太宗的玄武门之变一样，对他来讲那是决定性的一个事件。我们理解也可以从这个角度去理解，可是从长孙无忌这个角度看，那是什么呀？那是家破人亡，家破人亡。这个时候我们就想起一个人，想起长孙无忌的妹妹，唐高宗的母亲，他在生前千方百计计的要阻挡长孙无忌去做大官，总是提醒唐太宗要注意外戚干政。这么说来，今天发生这个事儿，长孙皇后很多年前就有点预感，是不是这样？咱们下次再讲。在高宗夺回皇权的过程中，其中最关键的一步是大臣李绩向高宗皇帝说了一句话：废立皇后是陛下家事，无需问外人。所以唐高宗才最终下定决心废王立武。那么高宗为什么那么看重李绩的这句话呢？李绩的这句话究竟有着怎样的奥妙之处呢？中国人民大学国学院孟宪实副教授精彩讲述系列节目《唐高宗真相》系列之托孤之谜。